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兜兜。一个巨大的祭坛石台出现在萧炎等人面前，萧炎淡淡一笑，率先踏上石梯，一步步走向尽头。他身后的萧晨、薰儿等人略作迟疑，也跟了上去。祭坛上，一道人影身着白袍，安静地盘坐在巨大的王座上。白袍人睁开双眼，俊美的脸上露出一道让人惊艳的笑容。他声音轻柔地说着：“只要打败他，便能得到妖火本源，否则便永远地留在这里，成为他的火奴。”萧炎长长地吐出一口气，他低沉的声音在祭坛上回荡：“看来近年妖圣的传承都已经被你得到了，不然的话，你是无法将木眼天物修炼到这种境界。”萧炎承认今年妖火制造的幻境比当初菩提古树的还要逼真，但不管多逼真的幻境，总归还是幻境。虽然他们没想到自己现在还处在幻境中，紫妍连忙举起手说自己是真实的。萧炎说所有人都是真实的，只是他们也的确陷入了幻境，假中有真，真中有假。若是萧炎他们按照今年妖火的布置走下去，最后只会沦为他的火奴，而这也是梦魇天物最可怕的地方。萧炎轻叹一声，当年今年妖圣号称最接近斗帝的巅峰强者，可最后却被今年妖火反噬，而在他陨落后，今年妖火得到了他的传承。萧炎死死地盯着脸色越来越冰冷的白袍男子，现在的他可以说是另类的今年妖圣。白袍男子终于开口问萧炎为何会对梦魇天物如此了解。萧炎并没有回答他的问题，他的心中满是庆幸，若非是那个光团给他提示，今日他怕是也得折损在此。进入妖火空间的人恐怕也会全军覆没。一缕缕乳白色火焰从白袍男子体内涌出，妖老连忙低声问萧炎，既然是幻境，那该怎么破解？萧炎告诉他们，在这个幻境中，今年妖火的强弱程度取决于他们心中的想法。白袍男子脸色巨变，身形一动，出现在萧炎等人上方。乳白色的火焰化为一柄庞大的火焰长枪，直奔萧炎几人。萧炎大声让他们不要施展斗气防御，要在心中将他当成一条不中用的狗，不然的话都得死。众人连忙压下心中的恐惧，硬着头皮将斗气收入体内。这个时候，他们只能相信萧炎。夹杂着毁灭力量的火焰长枪落在他们的身上，陡然消散。白袍男子一脸震怒，他的身体也开始变得虚幻。萧炎双指一点，指尖射出一股精血，画出一个奇异的血符。眼看萧炎施展出破眼之符，白袍男子的脸色顿时阴沉。血符爆射而出，这片空间也在他们惊喜的目光中炸开。萧炎等人再次睁开双眼时，映入眼帘的是一片乳白色的岩浆海域。岩浆上空有一些极其庞大的山石悬浮着，萧炎等人便身处这些山石上。终于逃脱幻境，萧炎感觉自己的灵魂都轻巧了许多。一旁的萧晨突然再度传出一道低吼声，眼看妖火又在控制萧晨，萧炎急得一筹莫展时，他脑海中的光团再度传出一股细微的波动。萧炎感应之后，脸上涌现一抹惊喜，他的手指点在萧晨的额头上，勾画出一个无形的符文。见萧晨恢复正常后，萧炎说这只能暂时隔绝近年妖火的控制，想要彻底抹除的话，必须要先将近年妖火解决掉。他的话音刚落，闯进妖火空间的其他人也都一脸惊恐的出现。很明显，萧炎撕破幻境，顺便将这些家伙也一并弄了出来。萧炎将目光投向不远处的岩浆海域，一个约莫100丈庞大的岩浆柱升起，上面正是真正的近年妖火。魂灭生的脸色十分难看，先前若非是幻境自动破裂，他们都无法发现自己依旧身处幻境。药万龟目光火热地看向妖火，这次说什么也不能再让他逍遥法外，若是让他逃出去，中州必然是生灵涂炭。妖火面无表情地瞥了他们一眼，问萧炎为何能破他的幻境。萧炎摊了摊手，瞎猫碰上死耗子吧。妖火并不相信萧炎的理由，他挥了挥手将空间通道掩盖，等他将萧炎变成自己的火奴，自会知道原因。他施展出妖火炼天，一个四方囚牢将萧炎等人尽数包裹。眼看妖火想要把他们全给炼化了，众人脸色一变。萧晨说现在的妖火相当于5星巅峰的斗圣，再加上妖火的奇异能力，就算是面对6星斗圣都能一战。
而这里没有一个人的实力能够超越他。不远处突然传来一道道低沉的爆炸声，净莲妖火淡漠地抬了抬眼，斗圣之下，火爆！整片天空超过80%的斗尊强者瞬间炸开，望着空荡了许多的天空，妖火露出一抹满意的微笑。剩下的这些人才有资格成为他的火奴。他手掌一挥，10道身着乳白色火甲的火奴出现。这些火奴全都是斗圣强者，最强的甚至拥有3星斗圣后期的实力。每次妖火撕裂封印，都会有不少强者闯进来，但最后那些强者全都成为了他最听话的火奴。现在萧炎这些人也不例外。魂灭生开口说，不管他们之间有什么恩怨，这次想要活命并且击败净莲妖火的话，他们就必须得联手。火妖长老迟疑了一下，第一个开口同意联手。虽然魂殿臭名远扬，但魂灭生说的没错，他们若是不联手的话，今日怕是全都要陨落在此。见所有人都答应联手，魂灭生让4星以上的斗圣一起出手解决妖火，至于那些火奴就得其他人来啦。萧炎轻声让紫妍和古南海多加小心，尽量不要出10分力，以免遭人暗算。至于萧晨，他一靠近妖火，封印便会消失，到时候他将会被妖火彻底控制，所以萧炎让他不用出手。更何况魂殿副殿主以及那个魂风始终让萧炎觉得危险，他必须要时刻警惕着那2个家伙。而萧晨因为气息古怪的缘故，若是不特意施展斗气，就算是魂灭生都无法察觉他真正的实力。听到萧炎说麻烦自己了，萧晨缓缓摇头。如今萧炎是萧族唯一一位拥有血脉之力的族人，他会尽全力保护好他。当年的他做了太多鲁莽的事，也给族人带去了不少的麻烦，现在老天给了他这个机会，他会将他的一切献给萧族，即便是他自己这一条命。7名4星斗圣形成一个圆圈，将净莲妖火包裹住。净莲妖火的脸上浮现一抹妖异的笑容，真是令人怀念的一幕。他被封印在此数千年，今日谁若阻拦他，死！妖火嘴巴一张，一道数百丈庞大的妖火巨浪喷射而出。魂灭生等人连忙出手抵抗他这一击，但他们7个联手在妖火手中依旧没有讨到好。眼看自己这边的人越打越狼狈，魂灭生让他们不要再藏私，否则恐怕连出手的机会都没了。紫妍娇躯一晃，足有1000丈庞大的荣皇本体变化而出。魂灭生和其他5人也不再有保留。净莲妖火眉毛一挑，这才有点意思。他下令让火奴将其他人都杀了，有这7个人当他的火奴足够了。10名斗圣火奴在选定攻击的目标后爆射而出。萧炎这边因为人数最多的缘故，足足有3名火奴冲过来。萧炎说最强的那个交给他，2星斗圣初期的则由薰儿来对付，最后一个1星斗圣后期的则交给了小蛋塔的大长老。分配完后，萧炎直接手握玄重尺劈向火奴的脑袋，火奴的身体表面浮现一层乳白色火焰纱衣。他抬起手臂，在将萧炎的玄重尺挡住后，他身上的火焰犹如有灵智一般，一口咬向萧炎。萧炎躲开这些火焰，绕到火奴身后施展出大天造化掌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萧炎将这名火奴压得节节败退。薰儿和大长老在和火奴的对战中也都处于上风。其他7个火奴中有2个达到了3星斗圣，魂殿副殿主负责其中一个，另外一个3星斗圣则闯进人群，嘎嘎乱杀。最后只能分出3名实力勉强达到2星的斗圣强者拖住他。萧炎在一掌将火奴身上的火焰散去后，火奴的速度和威力大减。看出火焰是火奴的能量源泉后，萧炎身形一动，来到火奴身前，将那名火奴凝固住后，他试着用之前光团交给他的灵魂符文来获得火奴的控制权。灵魂符文一进入火奴的脑海，萧炎心中顿时就多了一道感应，他的脸上立刻涌现一抹难以掩饰的狂喜。若是能将这10个火奴全都控制的话，那他这边的实力必然暴涨。但这个符文只能暂时控制火奴，只要净莲妖火分出神来，必定会冲破封印，再度拿到火奴的控制权。不过现在净莲妖火明显是没有这个时间的。萧炎的目光扫向魂风的战场，在看到魂风吞噬掉火奴身上的妖火后，萧炎十分震惊。
要知道，这些妖火具备的毁灭力量，就算是拥有焚诀的他，都不敢轻易吞噬妖火。魂风察觉到萧炎的注视，他偏过头，冲着萧炎诡异一笑。萧炎见他如此诡异，心中越发警惕。远处的战圈突然爆出一股极为恐怖的能量波动，净莲妖火突然发出一道尖锐刺耳的声音。好啦，今天的视频豆豆就讲到这里啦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